兄姐妹平安，今天很高兴我们要继续来分享末日进程里面的第三个部分，就是在圣城里面它会发生什么事情。那在诗篇48篇这边说到，锡安山大君王的城，在北面居高华美，为全地所喜悦的。在历代志这边说，现在我已选择这殿，分别为圣，使我的名永在其中，我的眼、我的心也必藏在那里。那在圣城的末日光景里面，神说耶路撒冷它一定会被大军围困。那我们从诗篇，从历代志，我们看见神形容他的圣殿，神形容他的这个圣城是这么样的神圣、荣耀、独一、庄严。但是撒迦利亚书为什么会这样子忍心的说，耶和华的日子临近，你的财物必被抢掠，在你中间分散，因为我必聚集万国与耶路撒冷征战，城必被攻取，房屋被抢夺，妇女被玷污，城中的民一半被掳去。但以理还说，在以色列会有大艰难，从有国以来直到此时没有这样的。所以这个跟神向着圣城、向着圣殿，他所形容的，是不是背道而驰？所以，我们要来看圣城在末日敌基督统治的日子，它是一个什么样的城市？那在启示录有说到，这城按着灵叫做索多玛，又叫埃及。也就是说，按着属灵的光景来看待圣城的话，那它在神的眼中就像索多玛，就像埃及一样。那索多玛它是一个什么样的城市呢？索多玛最典型的城市风格就是满城的同性恋，就好像在创世纪，耶和华说：索多玛和俄摩拉的罪甚重，声闻于我，我现在要下去查看他们所行的。果然，竟像那达到我耳中的声音一样吗？若是不然，我也必知道。所以，当神要灭索多玛的时候，他要去查看。神派遣了2位使者到达索多玛。当他们进去的时候，罗德热切的款待2位使者，将他们接到家里面住宿。但是他们还没有躺下，索多玛城里面各处的人，连老带少，都来围住那个房子，呼叫罗德说：今日晚上到你这里来的那人在哪里呢？把他们带出来，任我们所为。索多玛城看见今天有2个俊美的小鲜肉送上门来，这个风声传遍了大街小巷，各处的人连老带少，就像苍蝇看见臭肉一样，整个蜂拥而上，都来围住那个房子，要罗德把那个2个小鲜肉带上来。他们理直气壮的要罗德把他们带出来，任我们所为。这罗德当然不肯，他赶快把门关上，他就走到众人那里，跟这些人说：众弟兄啊，请你们不要做这恶事。所以罗德完全知道他们所说的任我们所为代表的是什么意思。罗德说：我有2个女儿，还是处女，容我领出来，任凭你们的心愿而行。这2个人既然到我舍下，不要向他们做什么。所以你看，这罗德情愿牺牲他2个处女，但是众人却说：退去吧。又说：你这个来祭局的，还想要做官呐？代表他们不接受罗德对于他们的行为的批判，就是不要向他们做什么。他们拒绝罗德向他们的行为的批判，所以才说你还想要做官呐？现在我们要害你，比害他们更甚。代表索多玛城的人知道这个行为叫做害，知道这个行为叫做侵犯，叫做侵害。那众人呢，
就要拥挤罗得，他们要破门而出。这个所多玛各处的人，连老带少，他们对于淫乱、暴力、斗殴、凶狠、破坏的事，看作是家常便饭、天经地义，毫无愧色。所以神的使者说：“我要毁灭这个地方，因为城内罪恶的声音在耶和华面前甚大。耶和华差我们来，要毁灭这地方。”那在末日，圣城居民也会是这样，同性恋泛滥，随处暴力、斗殴、凶狠、破坏。同样的，神的使者也一样会说：“我们要毁灭这地方，因为城内罪恶的声音在耶和华面前甚大。耶和华差我们来，要毁灭这地方。”所以，这个就是神为什么他需要聚集万民、聚集列国来攻击耶路撒冷，因为照着灵意来说，他像所多玛。再来，我们来看，照着灵意，他又像埃及。那埃及是一个什么样的城市呢？当神要摩西把以色列人从为奴之地埃及带出来的时候，神在何烈山对摩西说：“你去招聚以色列的长老，对他们说：耶和华你们列祖的神，就是亚伯拉罕、以撒、雅各的神，向我显现，说我实在眷顾了你们，我也看见埃及人怎样待你们。我知道是用大能的手，埃及王也不容你们去。我必伸手在埃及中间行我一切的奇事，攻击那地，然后他才容你们去。”上帝非常清楚，我就算单纯的只是显明一个大能的神迹，埃及王不会容许，除非我攻击那地，他才会容你们去。上帝非常清楚法老在想什么，于是摩西就照着耶和华所吩咐的，当亚伦把杖丢在法老和臣仆面前，那根杖就变作蛇了。这法老看见了呢，就召了他的博士和术士来，他们是埃及行法术的，他们也用邪术照样而行。你看法老随时就可以招上一批人来，那这批人是什么人呢？他们是知识渊博的智慧人，他们是术士，是行法术的，他们平常都是为法老占卜研究行巫术的专职巫术人员，他们是在法老的宫廷中专门为法老关心通灵做法祭祀的，可以说是国家重点栽培的专业通灵人才。但是神怎么样说呢？神在以赛亚书说：论埃及的末世，看哪，耶和华乘驾快云临到埃及，埃及的偶像在他面前战惊，埃及人的心在里面消化，埃及人的心神必在里面耗尽。我必败坏他们的谋略，他们必求问偶像和念咒的、交鬼的、行巫术的。你的智慧人在哪里呢？万军之耶和华向埃及所定的旨意，他们可以知道，可以告诉你吧。这边经文告诉我们，上帝太清楚了，当埃及遭遇艰难的时候，他们第一个反应就是问偶像、念咒、交鬼、行巫术。这个是他们面对灾难、面对挑战时候，他们必定会有的一个方式。所以神嗤笑他们所谓的智慧人，也就是宫廷中的博士。那你们能够算出万军之耶和华向埃及所定的旨意吗？如果你说得出来，那你可以告诉他们呢、你可以防范呢、你可以先求问呢、所以这个是埃及，他们就是一个以通灵、以邪术、以念咒、教鬼
作为他们日常生活的一个形态。另外一个呢，法老他是自称为太阳神的儿子。当神要击杀埃及和一切投生的时候，上帝说：“我要把埃及一切投生的，无论是人是牲畜，都击杀了，又要败坏埃及一切的神。我是耶和华。”所以上帝他说，他要刑罚审判埃及一切的神。这个是说明他们不单单是有极多的通灵，他们还有极多的神。神说他要败坏埃及一切的神，而这一切的神还包含了谁？包含了法老他自己。因为法老是认为自己是太阳神的儿子，甚至于法老就是神。在耶利米书，万军之耶和华以色列的神说：“我必刑罚挪的亚门。”挪就是底比斯，它是埃及的一个城市，亚门是埃及一个尊大的神。他说：“我一定会刑罚这个底比斯里面那一个尊大的神，还有谁？法老。”并埃及与埃及的神以及君王，也必刑罚法老和倚靠他的人。那神说，他要刑罚埃及尊大的神，埃及的众多神明，埃及地、法老和各地的王。这代表，不论是地面上的，不论是有尊贵的，这个灵界的、物质界的、地表的，上帝都要刑罚。但是神还甚至说，连倚靠法老的人，神都要刑罚。为什么呢？神刑罚偶像和自称是神的法老，这还能够理解。但是为什么连倚靠法老的人，神都要刑罚？这以赛亚书说，埃及人不过是人，并不是神。他们的马不过是血肉，不是灵。耶和华一伸手，那帮助人的必跌倒，那受帮助的也必跌倒，都一同灭亡。原来在埃及，不单是有极多的神，不单是法老自称是神的儿子，连埃及人也自认是有神力的，甚至于他们的马也是通灵的，做法术的，有如神驹。所以会去投靠埃及帮助的人和国家，不只是认为埃及有强大的势力可以依靠，有强壮的马匹可以征战杀敌，而是他们认同埃及法老的神力，甚至于是马匹。所以神责备以色列说：祸哉，这悖逆的儿女，他们同谋却不由于我，结盟却不由于我的灵，以至于罪上加罪。他们起身向埃及去，并没有求问我，要靠法老的力量加添自己的力量，并投在埃及的印下。所以法老的力量必作你们的羞辱，投在埃及的印下，要为你们的惭愧。上帝把埃及的罪讲得很明白。神说以色列人是自行独断的去寻找埃及的帮助，却不寻求耶和华的帮助，这已经是犯了罪了。但是他们还罪上加罪，就是以色列和埃及的神明结盟，要靠法老的灵力，好像让法老的灵力作为他们的媒介，可以去投奔在埃及的神灵的应庇之下。这样子呢，就可以增加以色列人抵抗亚述的能力。所以这些投靠埃及的，不单单只是看重他的国家的实力，而是他在阴间里面结盟的能力，
是指望他们的通灵、他们的占卜、他们的施咒。所以何西阿呼吁将要亡国的以色列，要他们向神悔改说：我们不向亚述求救，我们不骑埃及的马，也不对我们手所造的说你是我们的神。你看这个是不是在应对以赛亚书所说的他们的罪行？那启示录这边说，这城按着灵意，又叫埃及，代表末日的圣城，坐在其位的，他自称是神，是充满各种偶像、神灵、邪术、法术、通灵的城市，甚至于连武器都有灵力。因为我们在以前我们上的课里面，我们有看到说，撒旦这个龙，他把他自己所有的能力、所有的权柄都给了那兽，所以这整个坐在其位的这个整个城市的，他们都是通灵的，是行邪术的，是行法术的，甚至于他们可以在他们的武器上面去施咒施法。所以圣城的结局也必会像以赛亚书所说的，耶和华一伸手，那帮助人的必跌倒，那受帮助的也必跌倒，因为他们是通灵，他们求的是一个通灵的法术，所以帮助人的跟被帮助的都一同灭亡。